身造父啊！对呀，没听说吗？这姑娘是城主从城郊买回来的，城主年纪都快赶得上他爹了。我说了嘛，这姑娘又年轻又漂亮，怎么会愿意给城主做妾？哎呀，好，别说了，喝吧，喝吧，来。好，城主，恭喜恭喜！来，城主，敬你一杯，恭喜！奢靡、愚痴、饕餮、淫邪，汝等罪孽深重，配得上一曲淫杀。方才言道，豪府满门上下100余条性命，竟于顷刻之间齐齐毙命，死者个个体无外伤，唯有双耳汩汩流血。此情此景，不由让人联想起武林失传的阴杀功。话说10年前天都峰上，江湖7大高手鏖战前朝国师一阙阴阳，那一战打的是昏天黑地，血流飘出，终是换来了江湖如今的太平啊！其中，周地楼方舟方贤主所倚仗的，正是那阴杀功。据说周地楼除去方贤主擅琴，其余弟子也分别擅长笛子、琵琶和鼓。怎料4年前方贤主竟遭人暗算，周地楼也从此荒废。
几名徒弟更是生死未卜。而今，黑衣琵琶客携阴沙宫祸乱江湖，肆意妄为。亦有人云，此人正是那场变故中失踪的周地楼传人。中原剑会剑主邵延平得报，即派其关门弟子单丰堂钟春季，率剑会弟子远赴雁县，是要将此江湖恶徒缉拿归案，血债血偿。庄女侠，此人刚刚交代了黑衣琵琶客的相貌。我知道的都说了，其他的我真的不知道了。我真的不认识那个人。杨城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到底是谁让你用刑的？钟女侠，你可知道，在婚宴当天的惨状？那可是死了100多口人啊，只有他毫发无伤，此事极不寻常。我怀疑他就是凶犯的内应。何况郝大哥对我有救命的恩情，我就想尽快问出凶手下落，所以才会。杨城主，你有证据吗？滥用私刑有违剑会宗旨，城主不会不清楚吧？先把人放了。来人，把疑犯给我放了。是。杨城主，他还不是疑犯。这里发生的一切，我都会如实禀报给邵监主。姑娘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不用害怕。多谢姑娘。不着急，没事了。我问你几个问题，姑娘只需照实回答。中原剑会断不会冤枉任何人。姑娘，请问，案发当晚你都看到了什么？有没有听到过什么不寻常的声音？当时我听见一阵摄人心魂的琵琶声，突然间感觉四肢无力，意识也变得有些模糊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我慢慢苏醒，四周变得异常安静，静得让人心里发慌。大婚之夜为何不笑？说话呀，阿水姑娘！记住我的样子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
一流。她叫凤凤，她刚刚被吵醒，可否请姑娘帮忙哄一哄？真的是你，姑娘，见过我？容貌确实是一模一样，可眼神却完全不同。现在还有谁想要进去吗？内院的这位高手功力匪浅，我们打不过，但在下必须见他一面，才能排除嫌疑。还请带路。钟姑娘，你……女侠，有种！我欣赏你，行。剩下的人回去等消息。喂，你说什么？钟姑娘，你要是敢动钟姑娘一根汗毛，中原剑会的少剑主是不会放过你的。刚才他说什么了？啊？施主画上这剑，不要着凉了。唐丽慈，啊，谁姑娘？刚才是让你帮我照看一下这位姑娘，没让你来抢我风头。谁让你帮了？你打输了吗？我堂堂天上云，既然没输，那就不算帮忙。有道理啊。他就是凶手吗？凶手像他，像。
身量样貌一模一样。可是，适才亲眼所见公子的阴杀之术，公子莫非出自江南州地楼？在下中原剑会钟琛记，烦请公子协助调查3日前豪府血案。志云，起来。起来。敢问公子，3日前戌时至亥时之间，人在何方，做些什么？谁可以作证？你明知非我敌手，为什么要进来见我？若我身亡，便证明公子与血案相关，以我一人之命换得一个真相，值得。你是邵延平的徒弟？邵延平正是家师。果然是这样，不然怎么会说出以命换真相这种话呢？你明知非我敌手，为什么要进来见我？在下奉剑会之令查案，如果阁下闪烁其词，只想折辱在下，那就莫怪在下以嫌犯的名义缉拿你。你明知非我敌手，为什么要进来见我？唐狐狸，你是喝茶把喉咙喝坏了吗？怎么就会这一句话？我明白了，唐公子，钟某会再来的。阿谁姑娘，我带你回去。阿谁姑娘留在这里会更安全。那就劳烦唐公子，照顾好阿谁姑娘。钟姑娘，谢谢你。姑娘不必客气。唐狐狸，你和那姑娘打什么哑谜呢？阿谁姑娘，你知道我问的是什么问题吗？合着就我一个人搞不懂是吗？既然搞不懂，那为何不问呢？我这不正在问你吗？问我又不会有答案。我问邵延平徒弟去。赤云，你若见到钟姑娘，再帮我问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什么事情是在喜宴上所有人都做了，唯独新娘没有做的？行吧。既然公子并非凶手，那为何你们2人相貌一模一样？自然是因为我们曾经相识。公子知道他是谁？一位仇敌，假扮成我的样子，来向我寻仇。撤！撤！池少侠，你的跟班们呢？我让他们先去豪府了，我想一个人先去探探。池少侠匆匆赶来，是有要事吗？唐狐狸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唐公子方才问了我3个问题啊，池少侠不是也在场听到了吗？没听懂。啊，唐公子问我的第1个问题，为什么要见他？是因为剑会要我调查豪府灭门血案，我领命而来。至于第2个问题，看上去是同一个问题，但其实意思各不相同。就是唐公子若真是凶手，我们显然不是他的对手，那为什么他不杀了我和阿谁姑娘？且为什么不逃？哦，原来如此。那第3个问题呢？啊，第3个问题呢，唐公子想问的
其实是你为什么会怀疑我？这便是要我去写阿谁姑娘指认他的理由。记住，而这个理由，当然是因为阿谁姑娘见到了凶手，能指认唐公子与凶手形貌相同。懂了。让他直说不就完了？还有个问题，是唐狐狸后来让我问你的，有什么事情是喜宴上所有人都做了，但新娘子没做的？这案件迷雾重重，已知者中唯一可疑的，便是那杨尚清了。你是怎么猜到杨尚清头上去的？因为阿谁姑娘明明是受害者，但杨尚清却对她用重刑，显然是急于结案。那么他作为凶手的可能性极大。我早就觉得那个姓杨的是凶手。但是仵作又说，这受害者死于阴杀宫，浑身没有任何外伤，只有双耳出血。你说，这阿谁姑娘也确确实实看到了外貌上形似唐公子的黑衣琵琶客。可这什么琵琶客，一根毛都找不到啊！那我们现在不妨考虑一下唐公子的另外一个问题：什么事情是所有人都会做，但是新娘子却不会做？的乌骨鸡，上好的桂花酒。哎，客官，客官，本店新到了一批肉质特别鲜嫩的乌骨鸡，再配上那个桂花酒，味道那就一个绝呀！怎么样，尝尝去？那我们是喝酒。喜宴上所有人都会做，但是新娘子不会做的是喝喜酒。走，验尸。接着。欲伤美酒陪欢宴，谁料这美酒变毒酒。没有中毒迹象，难道我们猜错了？也是，如果真的中毒了，仵作不可能查不出来。唐狐狸都这样问了，应该是没错。你这么相信唐丽子？谁相信他了？只是他整天一副胸有成竹的表情，八成就是想过才说的。所以方向一定没错，这死状确实像阴杀宫啊。假作真实，真亦假。难道说，赤云有没有一种毒能够让人双耳流血，像是阴杀宫所杀，却难以辨别？哪有那种毒啊？有，百步杀。百步杀？哎呀，你不混黑道，不知道这些下三滥的东西。此毒无色无味，毫无药性，若溶于水中，便是神医也难查验。可在1个时辰内接连与桂花酒服用，便会产生剧毒，症状便是两耳出血。怎么证明？水井，煮菜、炒菜都需要用到水。宴会开始前，宾客也要喝茶水，所以水井里面肯定有线索。我去酒窖找找桂花酒，你带着人去找宴席剩下的酒菜。如果我没猜错，那里面都不会验出毒。一会儿水井集合。果然如你所言，酒和菜都单独验不出毒来。现在将酒水混在一起试一下，就知道我猜的对不对。果然有毒。艳县人人皆知，郝文后最爱桂花酒，适逢新婚，肯定会拿桂花酒来招待宾客。主人敬酒，除新娘之外，所有人都得喝。时间差不多了。仵作验毒只会验咽喉银针是否变色，但百步杀与桂花酒却是分开通过死者咽喉。他们应该想到了，这就是仵作没有验出中毒的原因。这就证明他们不是死于阴杀。够了。唐狐狸，没想到老子这么快就找出答案了吧？也就老子见多识广，才能这么快还你清白。就这还不对，老子好像被算计了。怎么了？唐狐狸怕你不懂毒物，找不到真相，所以就说了一堆让我听不懂的话，让我好奇，然后让我帮你解谜，帮你找到这个真相。这天杀的，这个唐狐狸又骗我！
那一招阴杀铿锵有力，看来伤势已无大碍。不过施主想要续命，还是不要动武为妙。也罢，这半年施主在此养病，无人找过施主，施主也从未离寺。可这红尘俗事，依旧会沾上身来啊。方丈是嫌弃唐某，昨日带来麻烦。施主带来的不是麻烦，池施主在寺里偷吃鸡肉才叫麻烦。施主带来的是因果。方丈，什么才算为因果？作者为因，受者为果。若有人因我而杀人，有无辜因我而受害，这算不算是我的因果？那要看施主是否知情，又是否去阻止。若因我阻止，反而死更多的人，这算不算慈悲？风吹屋上瓦，瓦落破我头。我不怨此瓦，此瓦不自由，是风的错，瓦的错，还是贫僧站在屋下的错呀？是大师的错。大师下错了，这盘要输3木半。阿弥陀佛，真有趣，是假问亦是真问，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，怕是连自己的心都给骗过去了。在下姓方，草字平瞻，绰号无忧无虑。平生少做好事，替人送信，倒是第一桩。唐某在一座很神秘的楼里买了条消息，却忘了告诉他们，最好遣个话少的人来。哦对，消息已经送到了，巧了不是？有个人也委托你委托的这座楼，拜托我们将那东西送上来，只是不知是真巧，还是假巧。哈哈哈哈。半之玉笛，施主，难道这就是你的因果？施主，施主，疼吗？像我这样的人，怎么会知道什么叫疼呢？唐某先去看看阿谁姑娘。啊，池云，我还是觉得有点不对劲。哪不对劲？杨城主的动机是什么？这还有什么好猜的？左右不过利益2字。如果真的是这么直白粗浅的理由，那便证明杨城主不是什么大智之人。可为什么他能用阴杀功来为自己掩盖罪行？什么意思啊？郝文侯与宾客死状凄惨，阿谁姑娘又没看清形似唐公子的黑衣琵琶客。可我们已经证明，郝文侯与宾客都死于毒发，那黑衣琵琶客从何而来？4年前，周地楼一夕之间覆灭，阴杀宫早已绝迹江湖。如果杨城主真的能找到一位阴杀传人，来为自己掩盖下毒的罪行，那他一开始就不会选择用下毒这种卑劣的手段，而且还做得如此隐晦，像是在隐瞒什么。
你是说，有人要害唐狐狸？你要干嘛？把杨尚卿给我，打3天，他连隔壁城丢的狗都承认是他偷的。等着。哎，池云，不行，这是屈打成招。快点，慢点！这是我祖传的花瓶啊！我的花瓶！帮主，你干什么？你们停！把银子都摆地上了，是瞒不住了，准备跑了？所有人听着，能杀了这个家伙的，我赏他1半的黄金！给我杀！杀！杀了他！大侠功夫实在了得，这银两都是你的。来人，帮大侠拿过去，拿过去。说吧，为什么要害唐狐狸？公子请进。姑娘刚刚从牢里出来，便有心情玩弄这种小玩意儿。今日见到凤凤，心生喜爱，加之这些时日经历跌宕，总想找些事来分散心神。阿谁此举逾矩，还请唐公子和夫人莫怪。没有夫人，她是我随手捡来的。如此可怜，幸好遇到了公子，善心收留，仔细照拂，亦是一种缘分。你错了，不过随手为之。想知道收养孩子是什么感觉？但你不还是给他起了名字？有了名字，就有了羁绊。千载逢无力，断行旧日词。那就叫你唐丽词吧。如今看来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是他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姑娘，你嫁给郝家，是卖身葬父，横遭此难。若觉得心中难安，不妨去寻方丈，求一道清心平安符，很是灵验。郝城主恩情，阿谁无以为报。阿谁姑娘，你令唐某疑惑，你身在局中，却对这一切一无所知。我看来，你不过是他用完即弃的棋子，一个借以开局的引子。可我又做错了什么？要当这弃子？若我是弃子，那公子在此局中，又是扮演怎样的身份？池云，你在做什么？周姑娘，周姑娘，你快救救我！他要杀我！给我一炷香，他什么都招了。池云，中原剑会绝不能屈打成招，真相要靠明察。这证据都摆地上了，你瞧不见吗？他就是派人偷偷跟着我们，发现事情败露，想要卷款潜逃。
什么叫卷款潜逃？我这是搬家的。请你解释一下，你搬运这么多金银财宝是从哪儿来的？我赚的呀！我也是一方城主啊，我只有这么一丁点积蓄，不应该吗？我还有赛车，我说，是我杀的，郝家的100多条人命都是我干的，都是我害死的，都是我害死的。那你为什么要陷害唐丽慈？死到临头还嘴硬！不是的，我没有想要陷害唐丽慈，不是我，是那个人，是他逼我这么干的，就是他，就是那个黑衣琵琶客。什么黑衣琵琶客？何时？在哪儿？他不是人，他是鬼。那晚我离开郝府，又后悔又害怕。下毒灭门，背信弃义，你做得很好，值得惨死的奖励。别杀我！你要什么，我都给你。你别杀我！你向郝家100多口人下毒，他们本该死得无比凄惨，而本尊则以阴杀让他们在美丽的幻梦中死去。你若还想安享城主之位，就带中原剑会的人去郊外古寺找我。看清楚了，这是你唯一活命的机会。就是他，就是唐丽慈，就是唐丽慈。公子说，凶手是你的仇敌。可若真的如公子所言，他如此嫁祸陷害于你，公子为何不以眼还眼，以牙还牙？还是说，他并非仇敌，而是仇敌，也是曾经的朋友。阿神冒昧，敢问公子是怎样的朋友？怎样的朋友？急什么？那么久未见，你没有忘了我们那些过往才好。一个恨不得上天下地也要杀了我的朋友，一个我恨不得上穷碧落下至黄泉也要找到的朋友。阿言，这半年来，你一直避而不见。其实那一日，遥想当年，十里花下，师兄教你我主梅3人行，春和日暖，岁月正好。可如今十里花已久，4人已云间。师兄走后，主梅也不知所踪。这周地楼就剩你我2人。阿丽，这支曲子是你当年所写，今日我们再为它奏一次，如何？儿时细作，怎比得上师兄所撰的名篇？我却觉得这支曲子是我听过最好的曲子。
送你上路。下蛊，若非你带伤复原，怎么会轻易中我的蛊？唐丽子，我恨不得将你千刀万剐！阿言，自那一别，已是4年了。你杀我1次还不够，如今又以豪府血案引我入局，再杀之。既然如此，我便遂你的意，看看4年后，你还能不能杀得了我？就是唐丽子，就是唐丽子，就是她，她让我这么说的。不是我，求你们放过我，放过我吧！江湖上出了如此穷凶极恶之徒，危险！少给我装疯卖傻！你为什么要杀郝长楚？为了钱？还是有什么把柄在他手上？是因为……什么人？赤云！
鬼酒新闻。江湖事，江湖了，不是你杀我，就是我杀你。主仆亦可为财反目，兄弟也可背义相杀。说到底，人心难辨魔考，辨定皆是剥削。阿弥陀佛，是非善恶不过一念之间，放不下的必是一念。施主聪慧非常，苦海自渡，贫僧相信你终会抵达彼岸。阿爷，我来找你。阿谁姑娘？这是哪儿来的船啊？阿谁姑娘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是唐公子带我来的。他说在这里会遇到你们。池云号称天上云，你是追不上的。唐公子为何会在这儿？阿谁姑娘又为何也来了？既然要追捕凶手，自然要带上苦主。钟姑娘所寻之人已西去数十里，走水路更快。你竟都知道了。可那人身法极强，绝不是什么普通高手。有天上云在，人丢不了，而我们也追得上。不过，唐公子为何会笃定池云会往这边来？在下并非笃定池云的行踪，而是笃定凶手的去向。公子此言，竟是已经知道了凶手是谁？唐某因为自身的私事，也打探到了许多消息，而刚巧有一条线索，就指向此处。半年前，西风剑侠风传香于榴莲小筑中离奇失踪，现场只有风传香归家的足迹，而无离去的足迹。据传，榴莲小筑中有2个人居住过的痕迹。风传香失踪后，这位神秘的同住人亦不知所踪，而答案便在这一物之上。燕翎，羽长而韧，色润灵风，这并非普通的燕翎。信眼，雁门的信眼。雁县东去100里，便是雁门。此河流贯东西，凶手若不想牵连雁门，定会西去。即便途中生意转而东飞，也会正好与我们撞上。可是，这不可能啊！钟姑娘何出此言？这雁门是什么地方？雁门最早乃是绿林出身，后被前朝招安，成为了驻守雁门关的军户，一手训雁术十分了得。10年前天下大乱，剑会率领众高手围杀一阙阴阳，雁门提供了不少关键情报。这门主江飞羽脾气暴烈，但性格却最是护短。所以雁门的弟子最是注重情义。江湖上有句话，宁犯阎王客，莫欺雁门人。听起来是个名门正派。不是听起来，是本就是名门正派。杨尚卿原本也是名门正派。这是我从杨尚卿身上所得。实不相瞒，家师此次派我下山，
不仅是为了豪府血案，也是为了这件事。这些丸自宜阙阴阳死后便已绝迹，不知唐公子有何看法？星鬼九星丸，我亦有所关注。初四，便是唐某之看法。那钟姑娘，先别担心了，过来吃些茶点吧。